有斯里的风声。我是牛肉枣，住在苏州。我已经开了9427，在去泰国前发现了上高架过90的时候，右前 A 柱有漏风的情况。今天我们去 4S 店看一下。第一呢，如果那边能重现这个噪音的问题，看看能不能修好。第二，看一下维修深蓝的车到底多不多。第三，看维修人员的态度，到底要不要排队。深蓝的，对。深蓝的车子怎么嘞？右前的 A 柱就是开快有点风噪特别大。之前来过店里的哦。对，保养来过一次。看哪个师傅有空可以跟你去试驾。现在可能他们都在架子上，都在。那直接给他看一下视频，然后如果能解决的话就解决一下。像最近反映的这个噪音问题的多吗？来这边没有。有同样的问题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有一个之前反映过，就是我启动之后，它电流声音比较大。啊，电流声。对。但是没有说过其他什么噪音的问题的是吧？对，有一个说 A 柱异响，但是它是因为什么安全带那个卡子一直在磕那个塑料件，然后就有响。师傅试了好几次说没有，然后他说一过减速带就有，然后又去试，然后才知道是那个安全带应该是哒啦哒啦的那个声音。当然说 A 柱异响的还。我是头一个是吧？可能我没接，可能我没接到。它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就这边。这 A 柱这个空调口，但也不见得是这儿。反正我当时拿那个麦克风是指的这儿，然后只要80、90的时候就会特别大的噪音，不是1次2次。如果1次2次的话就算了。那你要不要叫保险员？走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深蓝的车，在 4S 店里边深蓝修车的有多少啊？我刚才在门口瞟了一眼，并不多。那儿有一辆蓝色的深蓝，然后这一眼看过去，感觉没啥深蓝的车在修。要稍等是吧？对。你要不然到里面坐会儿先。然后等会儿师傅要去试的时候，我再叫你。好，那行。那这样看过去好像没几个修深蓝的是吧？好像没。那边那个应该不是吗？是那个是。那个是事故。换门了，是不是？整个门都卸下来了。那群里边吵这个噪音的问题挺多的，但是实际上修的感觉没几辆。要看吗？对，你要看视频吗？正好在录别的东西的时候，然后录到。转一圈，一会儿动一下，全是那种塑料袋是吗？就是后边靠着也是塑料袋，屁股底下也是塑料袋，容易出杂音。我开车算快的。90了，下边是就感觉声不是很大，上面的时候就没有，还取决于那个风向。在咱这儿修深蓝的这种噪音问题多吗？那个也不多，它异响有异响。虽然有异响，里面这个就是水管。它会听到那个线束一直在碰，然后搞个胶带粘一下就好了。那边有线束的问题是吧？那边关键是之前没有那个声音。在网上说深蓝的那个噪音的问题特别多，但是实际我看过来修的人并没有多少，那证明是我们这批车，苏州的这批车好呢，还是？黑粉只是在网上吵。你要干什么？就是有噪音，然后厂家发了一批那种毛毡。是那个前面就是一圈的那种毡的是吧？不是，它这因为胶带是类似于密封条的那种毛毡，是在所有那个。结构性的那个缝隙边上粘一下是吗？不是，是在前挡风那边。前挡那边。就是雨刮下面那一块。是大面积的是吗？对，它就从左往右边数吧，第4个还是第5个，它出厂的时候没粘好。
看一下，就是有多少人来你这边装过这个东西的？就2、3个客户，也就2、3个是吗？不多。我感觉我不来修，他们都是一直觉得我这个说深蓝好像水军一样，所以我就过来看看。安排。高架溜一圈，然后没噪音就赞。没噪音，我能申请那个把那个东西弄了吗？也可以吗？可以看一下。它基本风都是从前面那儿进的。对。有人说口哨声什么的吗？客户窗户前开着，然后听到有口哨声，然后他手伸出去把反光镜那边遮一下就没了。他比反光镜那个折叠那边小。哦，折叠那边有漏，有个缝是吧？那缝必须要有啊，要不折叠不了是吧？对。感受敞篷车的乐趣。他也不听音乐，就开个窗，可不。我除了听噪音就是听口哨。那我也乐意。你猜我是出来了吗？关注下期，记得留言，修车更精彩。